感觉如何？还不错啊。啊，你总是这样说。哼，总不能指望我这把年纪还很活泼吧？已经这么久了。什么？那天也是一个雨天，我正在清理一处死域，当时你就躲在草丛里看着我，那个眼神好像在等着我来救你。哼，其实那时候就只是想要点吃的啦。你还经常跑出去吃蘑菇。啊，不，还好这个蘑菇没什么毒性。这样嘛，哎，这些年给你添了很多麻烦。我从不这么想。哎，我总是在需要你的时候才乖一点呢。都这么久了，照顾好自己好吗？我希望你能健康长久地活下去。我会的。所以啊，知道啦知道啦。谢谢你这么多年的陪伴，以后也希望你能在我身边。我也是。万物有灵，每一个生命都该被尊重和温柔以待。变呀，快变呀！